谢飞，谢飞，你什么场面没经历过？怎么就紧张了呢？我今天想。吴晨宇，我祝福你，以后喝的珍珠奶茶里面都没有这一步。小宁，你是不是喝多了？我没多。 不用管我，小明。嗯，我承认，上次在公司的表白，确实是我和老顾在斗气，但这次不一样。此时此刻，我希望你能开心的坐在这儿，听我把下面的话说完。 第一次遇见你，你差点钻进我怀里。原本以为只是一次擦肩而过，但没想到，后来我们还能再次遇见。但我想，这也许就是欢喜冤家吧。什么欢喜冤家？你就是一个大坏蛋，就只知道欺负我一个人。一开始。 是我不对，但我想，这也是我们缘分的开始。当我抱起你的时候，我想，我的爱情来了。嗯，是啊，那个时候，我也以为是爱情来了。 只是我一个人自作多情，一厢情愿罢了。你根本就没有把我放在心上。当然不是，小宁，我今天就。陈宇，你就是个大混蛋。可是我呢？为什么会偏偏喜欢上你这个大混蛋？ 大混蛋。